C 罗进球，葡萄牙加纳淘汰出局。葡萄牙一哥 C 罗纳多进球了，这是他本届第一颗进球，却也是最后一颗。2014年巴西世界杯展开G组最后一轮赛程，分居三四名的葡萄牙及加纳两队对决，力拼晋级的最后机会。第31分钟，葡萄牙佩洛祖低传禁区中路，一片混乱中，加纳中后卫博耶竟不小心将球一颗心碰进门中，乌龙球让葡萄牙1-0率先取得领先。第57分钟，加纳前锋队长贾恩跑动中，在门前右侧接获队友传中球，抢点头锤入门，两队战成1-1。接下来第80分钟 ，C 罗利用加纳守门员到达没能把空中来球接住的机会，轻松起脚低射破门。最终葡萄牙2-1击败加纳，但与同积分美国比较净胜球后仍差了一步，和加纳一同被淘汰，无缘挺进16强。董新闻 TTP 报道。